I think I command my fastball really well. That's what was my game plan because last game I didn't have my fastball command, so I focused in this game to try to go inside and away with my fastball. So I think that's why this was a little bit easier. 其实就照赛前的策略，自球控球他觉得是比较好，是这次成功的关键。上一次他觉得自球控球并没有那么精准，因为这次就是比较注重在全视觉都注重在直球的跟脚外角跟控球。白天的，对，下午就是不是晚上，所以还蛮特别。晚上的球场很美。还有可能就看到蛮多球迷什么样的感觉？就是开球前会很紧张吗？还是？我开球很紧张啊，虽然不是第一次，但是还是很紧张。我很怕就是会投不好，而且我的之前说要来的时候，然后就有很多网友啊。就是一直说叫我不要投不好投，哎，我觉得很紧张，一直充满了内心非常的紧张，但还好啦，投的还不错。有稍微练习吗？当然。怎么练习的？透露一下。就在刚刚那个赛前私底下对赛前的时候有特别练习。球员哪个球员或教练有提醒你说上去的时候要做到什么才比较不会爆头或者是？没有，我一投之后呢，他们就惊呼，他们就说很厉害、很棒这样，然后一直问我说要不要挑战，就是投手球。对，后来想想还是算了，我这个不小心投坏怎么办？特别注意或喜欢哪一个球员吗？就都看这样。觉得站上去的视野怎么样？因为毕竟可能之前都在场边，观众席看的。视野很好哎，对啊，就很比我想的还要更宽阔。就一站上去觉得哇很舒服，然后有一种兴奋感，就觉得我们今天肯定要赢球了。